2016年《太阳的后裔》这部韩剧刷爆了我们的朋友圈，男人们都喜欢宋慧乔，女人们则都为宋仲基着迷，他们那种甜蜜的爱情仿佛就是我们所追求的爱情，他们俩也仿佛是天造地设的一对。电视剧播完后，两人也从电视荧幕中走到了现实，正式结为夫妻，那时候他们就代表了最完美的爱情。2017年10月31号，两人举行了盛大的婚礼，他们俩的婚礼有一种人气偶像大结局的感觉，说是万众瞩目一点都不为过。那个时候我们还在幻想他们的孩子该是什么样的神仙颜值啊，然而再完美的爱情也会有破灭的一天，不到两年的时间，两个人的婚姻就走到了尽头。从两人的分手之后的态度上能够看出，两个人并不是和平分手。宋仲基先是率先发布离婚声明，字里行间里都表示自己是受害者，再由律师出面明确指责宋慧乔为婚姻的过错方，使两人的离婚原因陷入了公众的猜测中。其实关于两个人婚变的传闻一直都没有停过，在对外宣布之前，就有眼尖的网友发现两个人手上已经没有了婚戒。两人离婚一年后，两人又合体上了一次热搜。宋仲基请施工队拆除了两人的婚房，我们不知道他们的婚姻中到底发生了什么，但可以看出来宋仲基有多恨宋慧乔。也有的网友评价宋仲基太过绝情，到底宋慧乔犯了什么错才引得他如此大的不满？鞋子合不合脚只有脚知道，婚姻合不合适也只有当事人自己清楚。宋慧乔在婚变后并没有表达过多的不满，更多的是宋仲基的不满。据说宋仲基计划重新建设，改为地上三层地下三层，预计明年6月份完工，真是令人唏嘘，感情没了，房子也要推倒了。很多人不理解宋仲基何必做得那么绝情呢？在我看来，宋仲基不是绝情，这是他的财产，怎么处理是他的自由。虽然说房子或许有回忆，但是别忘了回忆也代表着痛苦，既然都离婚了，何必抓着过去念念不忘呢？再说宋慧乔都开始新的生活了，让宋仲基守着过去太不公平吧。离婚后的宋慧乔是彻底变了，告别了以前的甜美风格，浓妆加持，身微性感撩人。不得不说，一段失败的婚姻对人的影响真的很大。但是比起之前的宋慧乔，我反而更喜欢现在的她，因为这是更真实的她。宋慧乔长了一张符合亚洲人审美的脸，娃娃脸，婴儿肥，甜美可人。真正的宋慧乔比你们想象的要强势，要隐忍，要有主见。和宋仲基的婚姻恐怕是她前半生最错误的决定。时隔一年，依然无数人在追问他们离婚的真实原因。如果你真的了解宋慧乔，你就会明白这一切在开始就写好了结局。宋慧乔到底是一个什么样的女人？先从她原生家庭寻找线索。宋慧乔看起来端庄大方，其实她的成长经历非常坎坷。她父母18岁结婚，第二年就生下了她。年纪轻轻的两个人结婚，毫无疑问冲动更多。生下孩子后，两个人很快就离婚了。父亲远走，宋慧乔和母亲一起生活。与传统的韩国家庭不同，母亲没有把宋慧乔培养成娇滴滴的公主，反而把她当男孩培养，希望她自立自强，即使有一天母亲不在了也能生存下去。宋慧乔很争气，她从小就会帮母亲做很多事，能干聪慧。很多人觉得宋慧乔身上都有一股超出年龄的成熟，原因大抵是从小没能在父母面前撒娇，不知不觉就活成了一个小大人。宋慧乔会给母亲做菜，会安抚母亲，会开车带她游玩。在家里，宋慧乔不像个孩子，反倒坚强到可以让母亲依靠。宋慧乔的经历特别像张雨绮，张雨绮也是如此，从小和母亲生活，养成坚强独立的个性，是可以冲在前面保护母亲的角色。在这样的环境下成长起来的女人都有一个特征，强势。
这种强势是他们保护自己的方式，从小没有父亲保护，自己不足够强势，又怎能保护得了自己呢？强势之外，还有一个特征是隐忍。宋慧乔很少言语，你甚至都看不到她情绪变化。正是因为她把所有的喜怒哀乐都自己收藏了。她演过的一部电视剧里有这样一句台词：我很擅长忍耐，我一个人忍一下就行。用这句话来形容宋慧乔再合适不过了。一个擅长用强势和隐忍保护自己的女人，在情路上注定坎坷。有人说宋慧乔很美丽，但也是一个极致的完美主义者。她对自己的事业要求很高，在拍戏过程中甚至比导演还严格。别的女演员总要求镜头美，她不一样，她要求的不要太美，要真实。哪怕脸上落灰，她也毫不在意。每次走在镜头前，都要做好充足的准备，力求极致。明明可以用替身，却非要自己上场。可以说，宋慧乔走到今天的高度绝对不是偶然，这是她常年对自己高标准严要求的结果。总结来说，宋慧乔不是一个小女人，而是一个可以掌控全局的大女人。她要强、完美、隐忍，想要走进她的内心难上加难。宋仲基恰恰成为了那一个，但这段童话爱情也持续不到两年。换句话说，他们之间的感情一开始是新鲜感和激情更多，当彼此身上都卸下光环的时候，他们会发现彼此都不是自己想要的那个人。宋仲基算是个富二代，家境很好，从小就是别人家的孩子，他很优秀，也一直被保护得很好。可以说宋仲基和宋慧乔是完全不同的人。宋仲基比宋慧乔小4岁，男人本身就晚熟，对早熟的宋慧乔来说，他根本不是对的人。宋慧乔在离婚声明中表示，彼此分开是因为性格不合，这个理由不是假的。两人出身完全不同的人，性格差异过大，一开始会相互吸引，但新鲜感褪去，才明白这段感情是个错误。宋慧乔年少成名，也谈过不少恋爱，但都没有好结果。他曾经总结过自己恋爱失败的原因：我谈恋爱的时候会变得非常执着，有点倔强，很多时候都是因为我太执着，所以感情失败了。7分刚强，3分柔和，这样的宋慧乔令人心疼，但在亲密关系中，这样的性格往往都很难幸福。对比张雨绮就知道了，她的每一段感情都轰轰烈烈，闪婚闪离的，但最终没有遇到良人。她很要强，也很懂男人的心理，但是却不能得到幸福，因为骨子里的强势本身就是一张烂牌。当然也不是女人要强不好，只是亲密关系的潜规则要求女人能以柔克刚。你越是强势，越会把男人往外推。再者，无数例子告诉我们，女人太看重事业，难免忽略家庭。夫妻两人聚少离多，怎能不影响感情呢？其实像宋慧乔和张雨绮这样的女人，表面上看起来都很要强，其实骨子里都是渴望被呵护的，只是她们的成长经历让她们看起来不能示弱，所以不管爱与不爱，她们总是扮演更潇洒的那一个。相信她们两个曾经绝对深爱着对方。宋仲基凭借《太阳的后裔》成功跻身一线，是千万少女心的男神，是千万少女心中的男神，正是事业的上升期，却毅然决然地和宋慧乔结婚，这难道不是真爱？正因为爱得太深，所以伤得更狠。如果不是真心付出，怎么会如此的难以放下？不知道是什么让曾经相爱的一对变得视彼此如仇敌，尤其是他们还是公众人物，却在大众面前一点面子也不想留给对方。但既然分开了，不如就洒脱点，和已经决定那个人从此划清界限，不如彻底相忘于江湖，何必耿耿于怀，让人看尽笑话。双宋离婚也快一年了，再回顾他们的婚姻，总结离婚原因，没有谁对谁错，只能说他们都不是彼此那个对的人。宋仲基推倒了婚房，那就意味着这段感情真的过去了。
宋慧乔也有了自己的新的生活，一别两宽，各自欢喜，也没有什么不好的。此去经年，或许某一天，他们都会遇到更合适自己的人。